一文了解 Circle 的新银行合作伙伴 Cross River Bank。大家好，猫哥来了。3月13日 ，Circle 首席执行官 Jeremy Allaire 宣布与 Cross River 建立新的自动化结算合作伙伴关系，为客户提供自动 USDC 铸造和赎回服务。在过去1周时间里 ，Silvergate Bank、Signature Bank 和硅谷银行这些加密友好金融机构陷入困境，让 Cross River 这家由风投支持，并且获得美国联邦存款保险公司承保的新泽西州地区性银行浮出水面，在加密行业里的知名度也有所提高。据其网站披露的信息 ，Cross River 成立于2008年，当前资产规模约为99亿美元，贷款发放量已超过1000亿美元。与大多数传统金融科技机构不同，这家美国特许银行拥有发放贷款的监管合规基础设施，以及实时支付系统的金融基础设施。这意味着他们可以在任何时间合法进行加密货币和法定货币的兑换。由于许多加密公司都受到 Silvergate Bank、Signature Bank 和硅谷银行的影响，加上 Cross River 与一些顶级风险投资VC 关系密切，拥抱 Cross River 似乎成为了一个自然的选择。Silvergate Bank 的倒闭使于独立审计师和会计师事务所担忧其无法提交财务报表，而硅谷银行的倒闭则显然非常突然。之后，多米诺骨牌倒向 Signature Bank， 引发了加密友好银行的倒闭潮。硅谷银行陷入困境在于他们的资产和负债的期限不匹配，他们在期限较长的国债和抵押贷款支持证券上投入了相当数量的资金。当利率上升时，这些投资的价值就会下跌。当然，银行会计可以历史成本的方式，而不是基于当前市值在资产负债表上保留很多价值，但这并不意味着监管机构不会关注当前的市场价值。因此，对于 Cross River Bank 而言，监管机构肯定会引以为戒，确保他们不会陷入与硅谷银行一样的问题。此前，由于欺诈和加密盗窃频发，每个人都认为加密市场风险相对较高。去年，加密市场出现了许多引人注目的丑闻，包括流动性危机和加密货币交易所 FTX 的破产。现在，加密友好银行的倒闭无疑又加剧了加密行业动荡。这意味着监管机构势必会提高监督力度，并增加对其他加密货币友好银行的审查，包括特别关注这些银行薄弱的资产负债表，根据利率风险和加密货币风险来重新审视银行。监管机构现在肯定会保持警惕，紧盯包括 Cross River 在内仍然存活的加密友好银行，以确保他们的资本充足。同样的，未来加密友好银行想要隐瞒事情也会变得越来越难。关注我不出门了解世界事。